枫桥夜泊张家，月落乌啼送满天，江风呼号对愁眠，姑苏成话寒山寺，夜半将心渡客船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挑选的视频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